好，另外县议员周俊佑也针对中央政府的新冠肺炎政策提出了建议，认为县政府应该也要依照地方来调整政策，才不会乱了套。也针对文件站等相关原住民族支持系统，更应该要受到重视。县议员周俊佑表示，在中央政府政策朝令夕改，相关规定以及要求几乎每天都在变动，官僚习性变成沟通失调，甚至因此耽误病患就医，老人与幼儿疫苗接种率仍偏低，快筛试剂一剂难求，造成快筛之乱。希望花莲政府能够按照自己的步骤全面防疫，才能够控制疫情。这次因为中央疫情的情况，因为 Omicron 在我们防疫上面，因为我们台湾这边这次的在防疫措施里面，我们解封速度太快，而且造成一些我们地方以及中央上面的沟通上面造成一些延迟的一些事务处理，而造成一些我们本来是台湾是一个国际防疫的一个称号，是以超前部署的一个口号，可是在这波疫情中真的是颜面无存啊，全部都破灭了。所以说一些在我们的且战且走的一个调整状况下面，在于我们防疫趋势用这种且战且走的处理的方式的话，是一个不智之举啊。所以说从我们的清零政策，虽然到目前是以病共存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必经途径，但是我们政府有没有做好一个防范措施，以及我们的工作的一些事务处理，能不能马上衔接起来，不要让人民就付出很大的一个惨痛的一个代价。而且现在是我们花莲县议会的一个定期会时间，为什么各个议员都以书面咨询来做处理？是因为花莲疫情非常的严重，我们希望县府有妥善的时间为这波疫情做一个防范，以未来让我们人民有很好的一个控管时间，让我们疫情能够控制住，啊，给我们居家一些非常好的一个生活环境。因为中央的一些政策的一个朝令夕改，而造成我们一些地方政府无法去做一个配合，所以说我们其实希望说花莲县政府除了配合中央疫情中心的一个说明跟处理方式之外，花莲也要一个固定的一个地方弹性的方式的措施，来帮助我们花莲人民的一些疫情的情况。因为地方中央不了解地方造成发生什么事情，而且花莲现在目前疫情的情况是居高不下，所以说如果一昧的配合中央的疫情中心的指挥，花莲没有一个很好的配套措施或者弹性调整，是非常不可，是非常造成人民非常不好的地方。我们整合我们社区的一些支持系统，设置我们的原住民疫情急难通报系统，配合我们的文件站、原家中心、菜埔站、教会等等，或者是人民团体，然后我们共同组成。而且我们在这个我们的急难系统中，也可以配合母语的一个联系方式，因为一些我们的独居老人，或者是我们偏远户，他在于国语或者是一些手机的运用方面都非常不足，所以借由这个通报系统，借由这个母语措施，能够让它马上的衔接起来，它对地方的一个通报系统可以做个交叉网络的一个互相交错，不会有遗漏，也会让他们在第一时间能够完成通报，完成他们需要的一些物资资源。另外，针对整合现有社会支持系统建制原住民疫情急难通报系统，不少原住民因生活条件、工作环境等遭到染疫确诊需要隔离，有的是家中主要的经济来源，一旦隔离等同断炊，有些居住环境偏远，家境艰苦，物资匮乏，一旦确诊没有经费可以住防疫旅馆，也请原民处能够整合联系系统，共同为原住民防疫工作来努力。记者中央黄世伟报道。